看梦想加100，我是空间魔法师张建耀。今天我们要改造的店家位于台中市文心路。骑楼的规划也很重要，这个区域又称作外玄关或是明堂。像是南曲汉堡的骑楼，它的深度有4公尺深，面宽也有6公尺。原本这样的格局在聚气方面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因为原先的设计过于简单，再加上捷运施工影响用路人的心情，所以这样的外观根本就无法吸引大家的注意。为了让不起眼的门面变身为注目的焦点，是我们改造的重点之一。室内呈现一个开放性的空间，整体颜色是丰富的，但是感觉又好像少了什么，主要是因为有穿堂煞的问题。至于穿堂煞的影响，请看一段影片的说明。当我们眼睛看到周围事物时，这些影像会转换成某种讯息，传导到交感神经，然后来作为我们跟外在事物互动的一种回应。而这个回应会影响到肾上腺素的分泌，进而影响到情绪的波动。就像我们进到了电梯，我们很自然的就会把动作放小，音量放轻。那是因为视觉的回馈在告诉我们，这时候如果动作变大了，可能会打到墙壁，可能会影响到别人，而且狭小的空间音量是不用太大声的。但是换到另外一个场景，来到大草地，我们就很不自觉的想要奔跑，想要去呼喊。那是因为视觉的回馈告诉我们，这个空间你尽量的施展肢体是安全的。这也就可以理解为什么风水会认为穿堂煞容易有血光及官司的问题产生，主要是因为视觉感受力的影响速度远比脑部下达肢体动作的指令还快。长期住在有穿堂煞的房子里，由于视线所接触的景象大都是穿透性的，思绪会变得很跳跃，而且不集中。久而久之，脑部习惯以直觉反应来处理突发事件，长期下来，潜意识已经习惯性的不经思考就脱口而出，或是莽撞行事。这样的行为模式当然容易招来是非了。如果是营业场所，视觉过度穿透的空间容易让人感觉很空，而使顾客不耐烦而坐不住。除非你是小吃店，否则会有不聚气的现象。那要如何解决这个问题，而又不会因为突然加个屏风而造成视觉上的突兀，是我们改造的第2个重点。进门45度角是俗称的财位，与其说是财位，倒不如说是它是消费者一进门视线第一个碰触到的地方。如果在这里有独特的设计，反而有画龙点睛的效果。不同的个性及价值观会赋予这家店不同的生命力。为了让经营者更了解自己，我会先透过气场罗盘的心理测验来协助经营者抓出心态及惯性上的盲点，并针对当事者的这些问题，再来设计空间上的布置，这样才能达到气场与磁场的调和。不啰嗦，马上做。我觉得，因为每个人开店预算都很有限，那资源很少的情况下，我们的创意就会被框住。那今天很高兴梦想加100来帮助我们，在预算很少的状态下，也可以帮我们这个店里面做一个非常大的升级。那我希望说，未来有很多朋友喜欢赛事啊、球类比赛之类的，大家可以来这里就是共襄盛举，因为我们有很好的那个影音设备，那大家可以欢迎常来，这样，对啊，谢谢大家。透过梦想加100团队的改造，我们一起来看看原本毫无生气的美式汉堡，如何从里到外蜕变成充满惊喜的主题餐厅。相信这样的门面，想要不引人注目都很难吧？针对这里的现况，换个颜色，加个装饰，
就能产生意想不到的效果。因为我们团队主张小预算大改造，大兴土木的工程能免则免，所以我们直接指导黄董。既然视线太空而有不聚气的问题，我们就利用球类运动的特性，让视觉的空间感从平面的2D 跳升为立体的3D， 让动态的感受力填满视觉的空虚感，又能避免加个屏风却影响动线的问题。还有总导板的气场罗盘可以得知，他渴望这家店是充满着活力，这样的设计风格更贴近他的需求。45度角既是财位，又是视线最容易接触到的位置。当然，把南板设计在这里，好让顾客一进门就能感受到浓浓的运动风。再加上球框又有象征聚宝盆的意涵，这样的呈现方式一举两得。任何一个会影响消费者感受的因素，都属于空间心理学的范畴。下一集为您介绍的是如何将已经具备质感的空间，再提升为以满足消费者五感设计为导向的优质餐厅。我们下次见。